哎，你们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难得一次由我做东的璃月雅集，肯定要为旅行者们准备一个小惊喜。除了上述内容，本次我们还请来了一位特别嘉宾，一位曾与神明摩拉克斯同桌共饮的老朋友，神明巴尔的老朋友。火鸡明神大社公司八重神子饰演。好久不见呀，帝君。咦，怎么没见甘雨姐姐啊？我还特意烧了两篮子这一季长势最好的海灵芝，本想给姐姐尝尝鲜。啊，哎呀，哎呀呀，屏幕前的诸位就是传言中的旅者吗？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供奉什么的下次再说了。此生虽然尊贵，不过此般前来是受帝君先生所托，对道七珠岛风貌做些简单介绍罢了。这里是不是用将军大人喜欢的感觉会更好一些呢？那我们开始吧。此乃明神岛，明神大社与神鹰耸立山巅，道七城居于滨海。此乃八运岛，大蛇骸骨在此沉眠，岁神气息历年而不消。此乃神武种踏背沙，山体外部花团锦簇，如云似泥，错落重叠的山岩之中，列岛最大的冶炼设施玉影炉心如今因战事而停歇，但其壮阔精巧自百里外亦可尽览。此乃道七城天守，正是道七列岛之中最为尊崇者的居所，将军大人于道七城至高处守望众生，服饰景色百千年依旧，人之在世却如白鹭与泡影般虚无。如何，有没有萌生出想要来道七游历一番的愿望？道七诸岛期待旅者的到来哟，特别是想要拜访明神大社的话，出发前记得要先准备好供奉哟。这位狐狸小姐还是老样子，捉摸不定。好的，感谢八重神子带来的一手信息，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已经在脑海中构想起了种种风貌了呢？目前道七区域还在紧锣密鼓的开发中，在正式见面之前，希望大家能够耐心等待。我们之后也会为大家带来道七的相关情报，也期待着和旅行者们一起往新天地进发。那么，下次再见吧。